喂喂，伢老二娃考上，咱妈叫过去去吃个饭。那看你妈是诚心的，你这诚心的亲家，今娃给俺娃打考，伢娃考，咱娃没考上，俺叫去吃饭，看你妈老脸的似的。长你个逼，高兴，你要亲戚个屁！没考上就没考上，我都四年时间我了嘛，还把你再气不好了，看着漂亮的，赶老走。跟你妈一样没心脑子，钱多么是花的，被长得复杂火药子。越想越着急，时间过不过我气还不吃，没不吃。我钱花为啥不吃？不吃咱是瓜子，坚持得拿。鸡菩萨火药子，张家是爷娟娟，伢你娃娃还是能行。你看你本身超二十分呢。姐，你知不道呢？伢娃从小就爱看书，我整天叫俺爸学不学，人家是不偷偷偷偷学，我也没办法。平时我妈管我，我连管都不管。哥，你看咱老二娃这回考试考得好的很，一下给咱夺了魁，给咱把气还整没了。那咱老大娃咋样啊？哎，我老大我两口过指望不住，我娃也不是个念书的料，没办法。哎，我实在。妈，咱老二不是也就带上？我看咱没见动静了，给咱弄菜嘛啥的，叫俺去帮忙去嘛。嫂子，你不用管了，你弟都在镇上，我饭店都给他订好了，不用操心。兰丽，不是妈说你，你看你，你看人家娃们都考成绩多好，你看你把娃浪成啥的，一天光知道耍，光知道吃。我就着咱娃唱考好成绩就这么，我都嫌神。好好意，你再不说，俺家老二娃考上学的，这就是高兴事情，是不是？再把你说的，叫你当都不高兴。妈也把老二说的，娃没考上就没考上，那好好是状元。我没考上就是没本事，我现在就是不爱。妈，你说这话我就不爱听的很。娃也努力的，没考上就没考上，伢你怕就得为啥？看娃没在看，娃在看，娃心中咋想着？娃心也不好受，俺都不好受。就这方面娃不吃都能成。妈，嫂子老走，看你又都打电话打的几遍，时间都到了啊。走回，在家吃饭弄成是我吃过饭的事情。瓜子我。你看，你看，看看我大媳妇，我也就不敢言传。你一言传，一开口我就腹下流血。我啥狮子？我跟他娘我人一样一样的。我爸说了，爸说了，赶紧气死了，赶紧赶紧，慢点。我老家妈很写着，二加三等于几？五。咱知道五年写个八，你跟你爸狮子一样。你可是没考上，这样子着急，你别等俺转要气哄。要是还能指望你，你再好好学，给咱考上大学，妈就指望你娃啊。小啥子跟你爸一样的，跟脚细都是。没考上就没考上，这谁得看？这别说这话。我弟回来没有哭，我跟谁说呢？跟娃不争气，没考上，你妈叫俺要气筒，跟你没本事，俺没有哭的很，我不活的。我死去。